本赛季初，北京国安以过亿身价签约 U23 最火爆的球员韦世豪，引起了不小的震惊。说起韦世豪的火爆，一是技术过硬，心理素质也过硬，成为 U23 球员中身价最火的球员。同时他的脾气秉性也异常的火爆，经常在球场上与对方互喷，甚至恶意犯规。最初韦世豪登陆中超就引起了不少的波澜。鲁能青训出身的他，在鲁能前任主帅滕塔克引路下失去了埃贾克斯，随后加盟了葡萄牙的青年联赛。但是在留洋归来后，反而加盟了上港，让鲁能俱乐部大为恼火，又撞到了亚足联。最后为了球员的前途放弃了申诉，否则韦世豪就会受到严重禁赛的处罚。在转会到上港后，韦世豪打出了自己的身价，在出场对阵鲁能的第82分钟完成了绝杀鲁能的进球，而且在对阵国安的比赛中更是完成了梅开二度。如此优秀的发泄并没有让他冷静，反正让他的大牌秉性暴露得更加无以复加。在2017赛季足协杯决赛中，在最后的10分钟，上海申花与上海上港打成了3-3平。按照此结果，申花就会以客场进球优势拿到最后的冠军。最后时刻，申花将士可谓是三军用命，瓜林最后的连续抢断，中场的层层封杀，导致了上港也不断的增加失误。韦世豪甚至都接不住自己队员的传球，这时候导致了心态的严重倾斜。终于在申花第二个换人的时间，韦世豪做出了不冷静的举动，导板加卷推倒在地，而自己的队友傅欢无奈背锅被罚下场。而本赛季转会到北京国安，韦世豪依然没有改掉自己的暴躁脾气，在对阵广州恒大的比赛中，面对国家队前辈郜林的对决，几次假动作都没有骗过郜林，最终被抢断以后，对郜林直接一记背后犯规，被裁判处以黄牌警告以后，不但不服从，反而喋喋不休。如果不是主教练及时给他换下，恐怕就不是一张黄牌解决的问题了。而本轮比赛只是联赛的第7轮，韦世豪就已经拿到了第4张黄牌，而被下场自动停赛。在昨晚进行的对阵申花的比赛，最后时候更是一脚大门为申花扳平了比分，让北京国安到手的3分变1分。这一脚很有可能踢走的半程冠军，恐怕球队给他的机会也会越来越少了。